现在是下午的两点钟了。现在是下午的两点钟了。有网友说要看阿玉啊，其实他也很长时间没有在我视频里面了。啊，估计有好多网友也会想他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看一下他和他们家人这个点子在干嘛吧。这个点厨房没人啊，就他老爸一个人在家里。他们都没有起来，这是我中午做的一个花菜。啊，这边是中药，最近我还在熬药。他老爸在看手机啊。再看一下这个房间。都在睡觉，都在睡觉。啊，这个是我女友阿玉。那边是他妹啊。他要骂我，赶紧出来。再看一下这条狗啊，这两条狗都绑在这里，被绑在这里了。好了，现在如果再叫阿玉啊配合我拍视频，这是不可能的了，他根本就不会像以前一样很配合我。毕竟我拍了人家半年了嘛，啊，拍了人家一年还是半年，拍了人家一年了，差不多。现在人家也不愿意让我拍了，这也不能怪人家，人家帮我也帮的太多了。